苹果，请弟兄姊妹看大屏幕，我们读两处圣经，罗马书12章，罗马书12章，真神使我们的奉献蒙主悦纳。我们在你面前的祷告、感谢、祈求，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尊名。阿门。他在美国受到了高等的教育。他是美国南方唯一一位得到硕士学位、文学硕士学位的第一位女士。她有美好的前程，她有美好的生活，她的家族非常富足。然而，她信了主，听见了马其顿的呼声，神要差遣他去传福音给万民听。他听见了神的呼召，神说：“我可以差遣谁呢？谁肯为我们去呢？”当神向以赛亚先知呼召的时候，穆拉蒂女士，请差遣我。她愿意不远万里来到中国，传福音给当时的又落后又贫穷的中国国民。她来到中国的时候，是我们中国陈朝末期。那个时候的人们梳着长长的大辫子，穿着长袍，长长的指甲，因着没有文化，因着生活困难，因着文化的落后，中国是非常贫穷的。穆拉蒂姊妹愿意到这个条件非常差的地方来，将耶稣基督传给我们。他在大学里有一位大学的教授，与他是男女朋友。当这位大学教授见到穆拉蒂说：“你爱主，我也爱主；你愿意传福音，我也愿意传福音。为什么你非到那个落后的国家呢？”穆拉蒂女士说：“我祷告上帝的时候，上帝就要差我到东方去传福音给中国的百姓，因为神要拯救中华，所以他就毅然决然的离开了家庭，离开了安逸的生活，离开自己爱慕的男朋友，不远万里来到，他就在蓬莱阁下的海口登陆。当他来到蓬莱的时候，他人生地不熟，为了能够像保罗所说的，在什么人中间我就做什么人，他改的名字叫里提奥，英文就是拉丁猫，翻译过来的穆拉蒂也是我们中国的汉文译音。他的中国名字叫里提奥，他的中文名字叫里提奥。他来到了中国，愿意将全身奉献给中国的百姓。他将耶稣基督传给众人。当时呢，没有人愿意接受，称呼他为洋鬼子。那个地方叫什么名字呢？叫鬼子营。后来我信主了，我才知道为什么叫鬼子营呢？就是因为很多的传教士来到我们中国传福音，归主了以后就埋葬在那里，所以称那里叫鬼子营。
那么穆拉蒂姊妹来到我们中国，当地的百姓也称她为洋鬼子妇女，就是解放妇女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她干到了很多妇女裹脚。感谢上帝，穆拉蒂姊妹为我们蓬莱做出了很大的贡献。因此，她在这里传教39年。她33岁来到我们中国，33岁来到我们中国，她整整来回40年。她没有嫁去，她没有婚嫁，而是将自己所有的积蓄救济了穷人。到了最后，她的身体奄奄一息。那么，美国的差会同工弟兄姊妹来看望她的时候，希望穆拉蒂姊妹能够回国进行疗养。这样一位姊妹愿意爱中国，愿意爱传福音，愿意爱主，奉献上自己。她听见了呼召，将心体献上。感谢神，他为我们带来了文化知识，为我们蓬莱也带来了福音。我们蓬莱是中国第一处亮起电灯的地方，是我们中国第一处女子学校就建立我们蓬莱。我们蓬莱的文会馆也是我们中国清华大学的前身，现在也就是齐鲁大学。文会馆第一批的学员都是基督徒，后来成为我们全国各大高校的校长和教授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一个基督徒要奉献给神，带给人的是益处，是祝福，没有伤害，没有裂痕，完全是饶恕，完全是宽容。在这里为主所用，也能够把我们的儿女奉献给主，把我们的儿女的儿女也奉献给主，像穆拉蒂姊妹那样，不远万里去传福音给万民听，因为他清楚马太福音28章18节到20节的经文，因为主说：“你们这样行，我就常与你们同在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”阿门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让我们学习奉献。今天是我们蓬莱基督教会各堂点诗班在这里献诗，在这里联合赞美。你们要知道，你们身上穿的是圣服，虽然不像圣经里所讲的以弗得，但是它就是以弗得。你要尊重你的职分，你要尊重你自己所占的地位。那么我相信也有很多的教会聚会点要建立诗班，但是在这里要清楚的明白，进入诗班。主爱我，主耶稣爱我，圣书上告诉我。当唱到第4节的时候，耶稣爱我爱到底，爱我最认真稀奇。倘若生前我爱他，死后领我到他家。主耶稣爱我，主
姊妹在这里歌唱的时候，我们的莫拉蒂姊妹就安然归主了。她归回天家，到今天100多年，仍然激励着美国的弟兄姊妹，也激励我们旁来的弟兄姊妹。在这里，我也亏欠弟兄姊妹，我这个故事讲了上百次，唯有今天才给我。当我们做的这座圣会堂，它是爱的建筑。我们的秦家业老牧师拉着开发商的手，说：“你有很多的工人，上千的工人，你花多少钱能买一个人真心的爱你？”这个开发商说：“我花多少钱能买一个人真心爱我呢？没有人。”所以他说没有。牧师又对他说：“你建造那么多的高楼大厦，你用多高级的技术可以建造一个和睦的家庭呢？”这个开发商正面临着离婚，所以他说：“我无能为力。”牧师继续跟他说：“如果你在这里兴起一座圣会堂，当开发商跟牧师谈地的价钱的时候，牧师没有跟他讨价还价，而是将上帝的爱传递给他。如果你在这里愿意造一座圣会堂，有更多的人从黑暗里归向光明，从撒旦之下归向又真又活的神，使更多的人得到了永生。”这就是我们陈家业老牧师，他用爱心去拯救这个开发商。神成就了他自己的旨意，用很小的资金买了这个地方，让弟兄姊妹更火热的奉献，建造起这座明亮的大教堂。老牧师一生奉献为主，也在这里激励我们每个弟兄姊妹甘心为主所用，来荣耀我们的神，来传扬福音，使我们赞美荣耀他自己的圣名。愿主的话语珍珠在我们的心里，激励我们的奉献。愿神自己的话语成为我们的灵，成为我们的生命。感谢神。弟兄姊妹，主啊，我也感谢奉献，我让弟兄姊妹得着耶稣基督。主啊，我们仰望你，你垂听我们的祈祷，继续的祝福我们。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。阿门。